现在穿的越来越多了，有点恼火了啊！雾气太大了，又冷，帐篷全湿了，全是露水啊，全湿透了，跟下雨一样，里外全湿透了。这回恼火了，这全湿透了。咦，冰柱啊！这世界为了人们改变。这应该是零下2度，这种冰柱。早晨起来煮点大包子，大包子煮上了。昨天都给摊开了。